本游戏试玩的 Talk 热血杀戮，使用的模拟器是 BlueStacks 5。 Talk 热血杀戮是一款魔幻 MMORPG 手游，玩家可以选择四大职业：骑士、近战坦克，拥有强大的防御力和生命值；刺客、近战输出，拥有高爆发和灵活性；巫师、远程输出，拥有强大的魔法攻击力；领主，辅助型职业，可以为队友提供治疗和增益。游戏画面采用 3D 引擎打造，高清细腻，场景宏大。战斗方式采用即时制，玩家可以自由操控角色进行攻击、闪避、技能释放等操作。每个职业都有八大转职方向，每个转职方向都有不同的技能，玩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选择不同的发展路线。骑士，圣骑士专注于防御和治疗，可以为队友提供强大的保护。狂战士专注于输出，拥有更高的攻击力和暴击率。刺客，影舞者专注于控制，可以利用技能打乱敌人的阵型。暗杀者专注于爆发，可以瞬间秒杀敌人。巫师，元素法师专注于元素魔法，可以操控多种元素之力。召唤师专注于召唤，可以召唤强大的生物为自己战斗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可以随意切换视角远近，可以感受角色特写的动作与技能特效，也可以拉远欣赏整个游戏场景的氛围。角色技能与魔法书机制，每个职业都有不同的技能，玩家可以通过升级和学习技能书来提升技能的威力。魔法书是游戏中的重要道具，玩家可以使用魔法书来学习新的技能或提升现有技能的等级。变身书抽卡和宠物抽卡机制，变身书和宠物是游戏中的两大特色系统。变身书可以让玩家变身为强大的怪物，宠物则可以为玩家提供属性加成和战斗辅助。变身书和宠物都可以通过抽卡获得。除此之外，变身书还有以下特色。变身书有各种各样的种类，每种变身书都会赋予玩家不同的能力。变身后的玩家将拥有强大的攻击力和防御力，以及各种特殊技能。玩家可以根据不同的战斗情况选择合适的变身书，使用变身后的强力能力来扭转战局。变身书的获得方式详细说明如下：抽卡，玩家可以使用钻石或变身召唤券，在游戏中的变身书召唤池中进行抽卡，获得变身书。活动，玩家可以通过参与游戏中的各种活动，获得变身书作为奖励。商城，玩家可以直接在游戏商城中购买变身书。使用方式，像这款的抽卡就很佛心，很容易抽到紫色最高等的变身书。玩家可以使用变身书在战斗中进行变身。
变身后，玩家将获得变身书所描述的能力，持续一定时间。变身后的玩家将获得以下效果：变身后的玩家将大幅提升攻击力、防御力和生命值。技能获得：变身后的玩家将获得变身书所描述的特殊技能。外观变化：变身后的玩家将会变成变身书所描述的怪物形态。除此之外，变身书是游戏中的一大战略性道具，玩家可以根据不同的战斗情况选择合适的变身书，使用变身后的强力能力来扭转战局。在面对强大的敌人时，玩家可以使用变身书来提升自己的属性和技能，从而击败敌人。在团队作战时，玩家可以使用变身书来为团队提供额外的输出或控制能力，从而帮助团队取得胜利。在探索副本时，玩家可以使用变身书来提升自己的生存能力，从而更轻松地探索副本。组队与副本，游戏提供了丰富的组队和副本玩法，玩家可以与其他玩家组队挑战副本，获得丰厚的奖励。如果各位朋友很有耐心地看到这边，下面分享50组礼包码，让各位玩家们可以在开局就拥有300多抽的资源，让紫色变身券可以抽好抽满，打怪推图无所不行。下方资讯栏有更完整的资讯可以参考。COC, 热血杀戮是一款画面精美、玩法丰富的魔幻 MMORPG 手游。游戏提供了多样化的职业选择、爽快的战斗体验、丰富的组队和副本玩法，以及特色变身和宠物系统。喜欢魔幻 MMORPG 游戏的玩家不妨一试。搭配 BlueStacks 5模拟器可以拥有更完美的游戏体验和视觉效果，欢迎大家下方资讯栏可以下载来体验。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一起讨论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